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早上好准备好了吗？我们来上网上课了。请大家拿出6年级华文这个课本，然后呢，请打开第80页。在还没进入课文教学之前呢，我们来进行第一项活动。那第一项活动呢是关于什么呢？大家看看第80页。这个是要让大家呢在各种正式场合聆听和理解讲话，要训练大家能够一边听边记边想，就是一边能够听一边记一边想，然后抓住其重点。那我们来看看呢这个的说明。第一个说明是，我国是世界主要的橡胶出口国。然而，在1896年之前，我国根本看不到橡胶树的影子。是谁在我国试种橡胶并取得成功，让马来西亚能够一跃成为世界橡胶王国？那同学们，就是我就是同学。同学要聆听以马来西亚橡胶之父陈其贤为题的讲座。来看看陈其贤呢这位先贤如何取得成功，又为我国做出什么贡献。那同学呢要利用以下的图表记下讲座的重点我们看看呢这个图表，在课本里面呢已经提供了2个日期年份。那其中一个呢还让大家看看它的地点在马六甲。什么活动呢？试种橡胶。那由于找不到这个有关光碟，那我只好呢找出2份资料让大家参考。第一份资料是来自于3年级课本的，我们来看看这个题目是马来亚橡胶之父陈其贤。那第一段是1896年之前，我们就不看了，我们跳到第3段，大家听老师读一读。1896年，在新加坡植物园任职的亨利·黎特利为陈其贤提供帮助和供应橡胶苗。陈其贤在马六甲种植40英亩橡胶取得成功后，于1898年在马六甲的无机亚沙旱园里，这个亚沙旱园里大规模种植橡胶。5年后就是1904了，在1904年，这个开始橡胶开割，陈其贤成功将胶汁加工制成胶片。他举办橡胶生产演讲会，并陈列实物和图片，宣传橡胶的种植，获得当时英国殖民地，就是英国殖民的地方政府的祝贺和奖赏。从此，许多英国种植家便前来大量种植。如今我国的橡胶园面积已经是千万亩，成了世界主要的橡胶生产国之一。我国的橡胶制成品也闻名世界。所以说，如果没有陈其贤果敢的大量的栽种橡胶，就没有我国今日的繁荣。陈其贤可说是马来亚橡胶之父。所以第2个年份1904呢，可以说是有了一点资料，但是没有说明准确的地点。让我们来看看呢，我找到的第2份资料是否有说明地点了。我们来看看，在东南亚华人郑昭贤的部落格里面有说到，这个他首创先河于马六甲亚沙旱这个园里呢，大规模种植橡胶。那这个地点呢，就是在这个麻坡，1904在麻坡的班庄瓦大规模种植橡胶，所以地点有了。那这个而且成为了这个麻坡种植橡胶业的先驱，带动了麻坡橡胶种植业的发展。他在班竹创立了爱华小学，他没有说到几年创立爱华小学，但是我找了资料是在1918年，他在班竹创立爱华小学，同时支持麻坡中华中学，已经他的肖像仍挂在麻坡中华学校。
那呢还有呢就是他与其他的先贤呢合力创办培风学校，这个也是另外一个资料找到的。那其中百度百科呢也有相当多关于陈其贤的资料，那我就不多说，你们可以上网找一点资料。好，这里就是大家的参考答案了。好，看看大家有没有把这个答案记录下来。对，首先是1896年在马六甲试种橡胶，亨利·黎特利免费供应胶苗，尝试取得成功。1904年，在麻坡班竹大规模种植橡胶，成为麻坡橡胶种植业的先驱，带动麻坡橡胶种植业的发展。然后呢，最后一栏呢是1918年，他在那个班竹创立爱华小学，支持麻坡中华中学，与其他先贤合力创办培风学校。好了，这个大家如果抓住重点呢，就把答案写下来。那训练自己的聆听能力呢，是非常重要的学习之一。好，我们没有停下来，我们马上看第二项活动。第二项活动呢，是要让大家呢在日常交谈中能够使用礼貌言语，表达认同或者是表达不满，做到礼貌有礼，措辞得体。我们来看看它的题目是什么。听了车清先的首开先河在我国种植橡胶的故事，同学们要提出依据，说一说您是否认同他在橡胶业的贡献。好，举个例子，我来问你们同学们，你们对陈其贤的故事有何感想啊？用比较有礼貌的是，老师，我认为这个陈其贤就是他对我国的橡胶业的贡献很大。或者是用我认为它带动了我国橡胶业的发展，还有其他等等答案。当然，你必须要有这个依据啊。我们看看怎么说呢？我们看看这个参考答案。来，我们看看参考答案如何写。我认同陈其贤对橡胶业的贡献。依据是因为如果没有他在马六甲亚沙汉开发荒地，并大规模的种植橡胶，我国就不存在橡胶行业。这依据对不对？是正确的。如果不是陈其贤带动这个橡胶的种植，橡胶就不会成为马来亚主要出口产品，是对的。其他的第三、第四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如果没有陈其贤的大量种植，就不会为我国的橡胶业发展奠下永恒的根基。那如果没有陈其贤的努力呢，麻坡橡胶种植业就不会有今日的成就。当然，今天如果我们看这个橡胶呢，在马来西亚种植橡胶已经逐渐转去由衷。那在老挝，就是中国在这个老挝这个国家呢，投下大量的资金去发展这个橡胶种植业。在马来西亚呢，也比不上老挝了。好，我们看看第